佛安吉祥。今天是2024年7月12日，星期五，农历六月初七。南无阿弥陀佛，陈安。在这美好的日子里，我们要相信自己，相信未来，相信所有的努力终将有所回报。每一次的期待，每一个的愿望，都将在这一刻开始实现。愿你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健康长存，无病无灾，身心愉悦，事业有成，步步高升，前途光明，爱情甜蜜，相濡以沫，幸福满满，家庭和睦，家人安康，幸福相随，财源滚滚，富贵临门，财运亨通，吉祥如意，福星高照，好运连连。愿你了悟世间一切形象皆为虚妄，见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，心中常存明慧。愿你如佛陀所教导，心怀慈悲，广施善行。愿你在每一个早晨，心如晨曦般清透，无忧无虑，珍惜当下的每一刻，活在当下，乐在其中。愿你在平凡的日子里，找到内心的安宁与喜悦。愿你的心灵如莲花般纯净，处处绽放美丽。愿你无论何时何地，皆能感得佛陀慈悲加持，未来生生世世安住于佛国净土。愿你拥有健康的体魄和快乐的心境。愿你在人生的旅程中随遇而安，顺其自然。愿你在大自然的怀抱中找到生命的真谛。愿你在旅途上见世界，寻自己，活出真我。无论你现在面临什么挑战，愿你心中常存光明与希望。愿你在人生的每一个阶段都能感受到生命的美好与祝福。愿你在往后的日子里开心健康，随缘而行，心中常住安宁。愿你即使在散乱心中诚心称念南无佛，皆能成就佛道，得大智慧。愿你心念佛法，发菩提心，修行念佛，得大智慧，远离苦厄，得到无量寿无量光的佛陀加持。愿你以佛法为灯，照亮前路，无论身处何地，皆能心中有光，走向光明的未来。愿你的心如大地般广阔，包容万物，虽经历磨难，依然无所忧恼，心中常存智慧与慈悲。愿你于红尘中修行，以心灵的安定面对一切变化，于平凡中绽放智慧的光芒。愿你在每一次呼吸中感受到生命的美好与珍贵。愿你在每一刻的当下活出最真实的自己。让我们一起迎接美好的明天，拥抱生活的每一刻。无论是阳光灿烂还是风雨交加，都坚信一切会越来越好。愿你怀住感恩的心迎接每一个清晨，相信自己的努力终将得到回报，相信美好的未来就在前方。愿你在这一路上遇见善良和爱，收获喜悦和幸福。南无阿弥陀佛。